布丽娜，明明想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1月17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高双双。新闻开始，先带大家来看到花莲县议会县政总质询是进入了第七天，那么是由县议员吴东升、林宗坤、张怀文针对消防、香榭大道四大公投案、监视器、193线的重机以及废弃车辆、互刮3C 产品等议题来提出质询。花莲县议会县政总质询第七天，吴东升议员对于危楼、助警器、消防演练的地点、6楼以下公寓协助成立管委会、减少火灾发生时的安全，对消防局及建设处进行质询。屋龄35年以上，6楼以下这些消防局没有办法下去归纳管理，但是建设处又不知道要从哪里开始进行的这些危扰，那其中包括从一入口机车的停放，还有机车充电区容易造成火灾处，到整间的杂物堆满了，逃生通道也没有办法去做畅通，还有指示灯是没有的，逃生指示灯、逃生方向这些也没有。那在检查的过程中，东升有发现了101年的灭火器，还有83年、84年的灭火器，比比皆是，这些通通没有用的，没有办法作用。那如果发生火灾的地方，发生火灾的时候，会不会是又另一个城中城的悲剧发生？这些消防局没有办法去管理，建设处没有办法去管理，能做的就是在伤口上撒盐，去检查，要求成立，要求改善。这些经济弱势他们居住的地方，因为是经济弱势，所以没有办法去改善，是不是能够代为管理，还是先帮他们把一些基本的消防安全设备给建立起来，这才是重点。林宗坤议员则是对于国福合体人行步道、香榭大道四大公投案进行质询，并且在议事殿堂上要求县长许正伟对于四大公投案进行联署，明确表明其立场。国际性的一个日出香榭大道的一个新地标哈，那未来要怎么将这一个区域哈营造成一个国际性的？能够吸引到全球世界各地人口来这边慕名而来来观光，我想哦，除了整个道路的铺设的一个完整性外，两侧的这些店家、商家、住家，其实都要配合我们政府，共同把这一块营造成一个全新的一个风貌，让它呈现出来的是一个截然不同，让说全球的人民都能够为之一亮的一个新景点哦。那对于四大公投呢，其实我们都可以看到哈，我们中央的一个执政当局哈，在每一个周末都在全国各地办了非常大型的一个公投的一个宣讲。那对于我们作为在野的一个政党哈，我想哈，我们应该很明确的表达人民最基层、最底层对于这个中央政府的一个声音，而这个声音就是4个都同意，哦，台湾更美丽。那今天呢，也透过这个大会，哦，告诉我们，就叫我们的徐县长，哦，把他的立场跟态度很明确的说出来，让我们花莲乡亲朋友在12月18号做选择的时候，都能够投下同意票。张怀文议员则是质询科技办案减少员警负担、过动儿童学校受教权益、废弃车辆、受封东西向道路、聚会所、电杆地下化等问题提出质询。月美村193这段哦，经常有这个改装的机车，陈情绝对的在那边呼叫，制造噪音哦，那警力是绝对不足的啊，那必须就要靠监视器，靠一些科技的这个仪器来使用哈。那当然监视器的部分呢哈，我觉得绝对是不够的，要希望县政府要着编这个监视器来满足大家的这个需求。那针对这个教育的问题哈，我们希望老师要有爱心、有耐心，包含 ADHD 这个过动儿的问题啊，其实每一个小孩子他不希望说他生下来
在哪一个家庭，因为他也不希望说他因为某一个因素受到霸凌或者受到排挤后，那针对我们整个各项建设后，包含电线缆地下化，在本席担任乡长的时候所争取的4亿3000多万后，有的已经执行，有的现在目前在执行中。在2007年8月15号的时候，我还是担任乡长的时候，我也亲自主持这个会议。我们希望，寿丰村是一个老街，希望有新的风貌，所以我们希望电线缆要地下化哈。虽然有一点变电箱的问题需要突破，我想大家都要认真，要努力的取得同意。我想目前这个电线缆地下化是全县的趋势，希望能够完成。花莲县警察局表示，每年在道路监视器编列1200万元的维修费，全县共有5231支的道路监视器。县议员张怀文也希望县警局能够通盘考量科技执法的可行性，来减少员警勤务过重的问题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